Hello， 大家好，在我身后的呢是 Angels Flight， 然后在我面前的呢，洛杉矶市区的这些摩天大楼。那今天这个影片呢，要带大家逛洛杉矶市区，同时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现在正在录影的这台 iPhone 4 Pro 使用了1年多之后的心得感想。这一栋呢，就是 Disney Concert Hall， 是由非常著名的建筑师 Frank Gehry 所设计建造的。它外观都是一些钢板材质，在太阳的照射下呢，就会有一些不同的光影变化。冬天的太阳会比较斜一点，照射起来呢会比较温柔一些。在夏天来的时候，太阳会特别的刺眼。那我现在站的是呢 Disney Concert Hall 公开区域可以到达最高的地方。它要怎么走上来呢？1、2、3，哇，要从这个下面的楼梯这样子上来要爬一小段，但是我觉得非常值得，因为你可以看到整条 Grand Avenue。那就如同我们身后的这栋建筑一样呢，它的外观非常新颖，然后同时你走进来之后，你还可以有非常多新奇的探索等着你去发现。我觉得我使用 iPhone 14 Pro 就有这样子的感觉，相对于前一代 iPhone 13 Pro， 它的相机换上了4800万画素的这个感光元件之后，我觉得一切都跟13 Pro 有很大的不一样。13 Pro 呢，它的拍照我觉得已经非常好了。那这个感光元件，我觉得在我第1年使用的时候会比较麻烦，因为你必须要打开RAW档才会拍出4800万画素的照片。RAW档的档案容量非常大，560 MB。非常占空间，但是去年9月 iOS 17发布之后呢，你就可以拍摄 HEIF 档，一样可以提供4800万画素，它的档案容量将近是1/10哦，我就更愿意使用这个4800万画素来拍照。那再来呢，它提供了3倍镜哦，拍摄某些特写的时候，我觉得是非常好用的。现在经过的是 The Broad 博物馆，看到现在有一些排队的人群哦。你在预约时间左右到达之后呢，检视你的入场证。在 The Broad 斜对面呢，也有一个美术馆，这个是 MoCA， 它是当代艺术的美术馆，然后个人是比较看不懂，不过呢，它也是免费预约就可以参观哦，所以呢，我觉得也是非常值得来逛一逛。我们下一个要去的远方那一座5个大油桶形状的，各位可以先猜猜看，它到底是什么样用途的一个建筑物呢？好，我们路途中呢，旁边会有一栋这个 Bank of America 的，这设计的感觉非常的简单，感觉很无聊，但是呢，在这个阳光的照射下，就是有它一个特殊的风采在。我们现在很靠近，各位已经猜到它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建筑物。各位看到远方，它有一个小小的胶囊的移动，这个是电梯，它外面有一个这个连接桥，所以你从这边走进去的话，就可以直接进入到里面。那我们现在在这个空桥上呢，是一个相对高处的地方，所以你可以往下看，哇，整个市景啊，非常的赞。我们准备要进入到这栋建筑物了。建筑里面很酷哦，它有很多这种回环反复的设计。那这个地方其实是一座饭店，然后它有非常多层哦，它总共有5个油桶，所以它有5大圆柱区。这里有一个很赞的，就是呢，我就设计一个这种小的休憩区，然后有这种红的沙发，真的很有趣。接下来讲第2个 iPhone 14 Pro 的心得呢，就是它的录影表现非常的优异哦。它的防手震让画面非常稳定丝滑，你可以拍摄你走路的过程中啦，或者是你手是本身很抖的那种人，你拍出来的画面一样非常的丝滑。然后再来第2个呢，变焦的过程当中也是非常的丝滑的。然后再来第3个，拍摄出来的画面非常的清楚。例如说呢，我去看 NBA 比赛的时候。
候，我旁边的朋友呢，他使用 iPhone 13，然后他们拍出来的画面可能就会比较朦胧一些，但是使用 iPhone 14 Pro 拍出来的画面就非常的清楚，它还可以数位变焦到6倍，仍然能够拍摄到 LeBron James 非常英勇的画面哦。那手机的录影呢？现在对于现阶段我来说，它是比相机还要更好用的。我现在使用的相机是 Sony 的相机，那 Sony 它的录影的防手震功能可以说是微乎其微哦，趋近于零啊。在这种手持拍摄的情况下，它的画面会非常抖动。相较之下，我使用手机拍摄的画面还比较稳定，还比较好看的情况，那我当然会更愿意拿手机来录影。所以呢，我觉得 iPhone 14 Pro 对我来说最大的改变就是我更常拿来拍摄影片。现在远方有一位女郎，他们刚好是在拍摄一些来回走动，然后现在看摄影师好像是要走下来跟他做一些沟通，所以他独自的站在那边。天气很好，连远方的山都看得非常的清楚。那讲了那么多 iPhone 14 Pro 拍照录影上的优点呢，它到底有没有什么缺点呢？首先，第一个是我觉得它的电池续航力不是很好。我问了身边非常多的朋友，他们的电池跟我一样，使用了不到1年左右，电池健康度就已经掉到了90%以下。我以前没有遇过这样子的情况，多半是用到2、3年之后才会掉到80%。不知道为什么它的电池的管理这么的差。第二个缺点呢，就是它的接口是 Lightning 而不是 Type C， 它的传输速度只有 USB 2.0， 非常慢。那先前提到了，照片可以拍弱档，档案格式非常大，4K 60的影片档案也非常大，但是你传到电脑的选择呢，就只有 USB 2.0的有线传输以及 AirDrop。我觉得如果是常拍影片的朋友来说，确实是一个需要考虑的地方。OK， 那最后呢，我要给 iPhone 14 Pro 做一些总结哦。首先，在2024年 ，iPhone 14 Pro 仍然是一台非常好用的手机哦。虽然它的电池续航不是那么好，但是拍照录影都让我非常满意。而且它甚至改变了我的生活习惯。我以前带手机出门，我都会挂念着到底要不要带相机出门。但是有了 iPhone 14 Pro 之后，我是经常没有带相机出门。在这1年多的期间当中呢，我用 iPhone 14 Pro 拍摄了非常多的画面，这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生活习惯的改变。接下来的这个片段带大家来回顾一下我这1年多来使用 iPhone 14 Pro 捕捉了哪些画面。
悄悄的 It's now